我带宝宝我很容易饿，就是把吃了就可以，如果能有点肉的话，就是稍微恢复也好，因为我保持肌肉，比如说一个黄瓜，熬两个三六九，我能吃三个地方。用三个字说个谎吧，我先来。妈不饿，你吃吧；妈不累，你坐；妈不渴，你喝吧；妈不困，你先睡。从十月怀胎到咕咕坠地，从牙牙学语到蹒跚学步，从你迈着轻快的步伐步入明亮的学堂，到你迈着幸福的步伐步入那神圣的婚礼殿堂，而他已经从满头的青丝变成了双鬓斑斑。像刚才的那种谎言呢，我们从小可能已经听过了无数遍，也可能直到你也为人父母才能理解其中的含义。当你只身他乡，怀念的可能只有他那亲手包的那热气腾腾的饺子。无论我们在外面有多坚强，还是有多勇敢，在他的眼里，我们可能永远只是他。不论你在外面受了多大的委屈，你永远可以趴在他那温暖的怀里放声的痛哭，而他也只会轻轻地抚着你的头，回来吧，这儿永远是你的家。当我们重整精神，再一次奔向生活的时候，他会默默地站在门口。还是那句话，孩子累了就回家，锅里煮着饺子呢，第一个派给你。这女子本柔弱，为母则刚，我们愿那位母亲能够得到迟到的帮助。而在今天，我也要祝天下所有的母亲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得了，不说了，带孩子回家，给老妈做顿饭去。